我问你个问题啊！啊！我和太傅之间，你喜欢谁更多一些？你们不是同一个人吗？我喜欢谁没有差别啊？谁和那个傻子是同一个人啊？你怎么能说自己傻子呢？这答案我不满意，我就要做你心中第一。头一次见自己跟自己吃醋的。 这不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餐厅吗？当时啊，你就在那里哭鼻子，对不对？为一个渣男哭的那么伤心，你干嘛说糗事啊？你突然带我来这儿干什么？这是我们缘分开始的地方，第二 Ti amo. Ankiyo. Sray miya principe r sa tiyamero i ati protechero r i para tu tarvida. Sray perisipichuro. 我也会让你幸福的。但是，你刚刚有几个小小的语法错误。是吗？ 所有的名词前面都要加冠词，除了几种特例，比如说，指定形容词跟在名词前不加，有同位语和某种特定短语中不加，没有定语和形容词修饰的城市前不加，<有>普通姓名前不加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？很厉害吗？你是不是在欧桥做过兼职，认识一个叫 Daniel 的老师？你怎么知道？ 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给我们打过电话，问过我语法、啊？原来我们早就有过交集。我想好了，我要准备继续学习意大利语。为什么？你现在就已经很厉害了呀。因为这是我们缘分的开始，是我们爱的语言。 我问你个问题啊！啊，我和太傅之间，你喜欢谁更多一些？你们不是同一个人吗？我喜欢谁没有差别啊？谁和那个傻子是同一个人啊？你怎么能说自己傻子呢？这答案我不满意，我就要做你心中第一。头一次见自己跟自己吃醋的。 Thank <laughs>